如果我说贵州的良都不是六盘水，你信吗？威宁县，贵州避暑旅居的天花板，夏天比六盘水更凉快，温度低3度，物价更是贵州的脚底板，免费的草原不输新疆内蒙，还是贵州唯一的海滨城市，贵阳有的美食这里都有，价格更亲民。今年夏天的贵阳、安顺、六盘水都超级火爆，尤其是六盘水市中心两室单元楼6500一个月，而且还供不应求。本计划在六盘水多住2晚，别看酒店价格一涨再涨。大卫一看导航，距离六盘水80公里就是威宁县，不到2小时就去了。又看威宁县夏天历史平均温度，白天平均温度25度左右，晚上16度左右；六盘水白天平均温度28度，晚上19度左右，比六盘水还凉快3度。原来贵州的良都是威宁县呀！我一查，威宁县酒店80多就能住很不错的酒店，中等条件的酒店六盘水得200-300。大卫看中这个有大停车场的酒店，只要69，当即决定去威宁县。本地人戏称这里是大威帝国。大卫开玩笑说，失散多年的王子要回归大威帝国了，帝国的荣光正在召唤我，哈哈。威宁县海拔2200，县城建在山巅，是一个相对平坦的坝子，更有利于城市的建设，所以它是贵州省面积最大、人口最多、海拔最高的县。在去威宁的路上全是草原，开着车窗，凉爽的风卷走了多日的暑气。大卫最怕热，威宁县是我们走遍贵州所有避暑城市觉得最凉爽的地儿，和我们在大理、昆明夏天的感觉一样爽。威宁的百草坡，马牛羊遍地，徐汉和绵绵羊放逐在这无边的草，原来自由和风同在是这种感觉，有让我在新疆阿勒泰和内蒙阿尔山的错觉。威宁还是贵州的海滨城市，草海有1万多公顷，里面还珍藏着很多稀有鸟儿，是世界10大观鸟圣地之一。草海北坡生态公园有很多川渝的房车在这里避暑，一天停车费20，一个月600块。我有点纳闷，为什么不租房？县城1室1厅拎包入住的电梯房月租800左右，3室的电梯房1000左右。租房子旅居，生活和在家一样舒服，想去哪开车玩就好了。草海公园为了保护生态，现在禁止游客进入草海内部，我们便沿湖游览，湖边有很多露营地。没想到突然下暴雨带冰雹，贵州的天气真的是变化无常啊！之前在六盘水也是大晴天，突然就下起了暴雨。贵州夏天的雨是说停就停，到超市正好雨停了，莲花白4毛，圆小瓜1块，土豆1块。走完贵州所有的避暑城市，发现贵阳有的特色美食每个城市都有，地摊火锅、酸汤牛肉火锅、羊肉粉、牛肉粉、肠旺面，各种洋芋，小县城物价更亲民。这个盖了帽，七彩土豆只要6块，面浆馄饨也6块，猪蹄盖饭12。最亲民的物价，凉爽的温度，丰富的美食，秀丽的风景，太适合我们避暑旅居了。记得关注我，跟着我2000块就能旅居全国，也欢迎加入我的粉丝群，一起探索更有趣的居旅生活。